家好，欢迎回到我们的频道，我是咖啡豆儿。今天我们想聊聊移民的事儿。最近南澳的州长在公开场合发表了一通关于移民的争议性言论。这件事儿之所以瞬间引爆舆论，不只是因为他的讲话方式粗暴直接，而是因为他脱口而出的那套逻辑，刚好戳中了澳洲社会最真实和最难化解的矛盾。在一个住房成本居高不下、人口快速老龄化的年代，谁来提供劳动，谁又应该承担社会底层最辛苦的岗位？这些问题原本就是无法回避的现实。而他那句“移民来这里就是为了给澳洲老人喂饭、洗澡、擦屁股”的说法，等于把养老护理行业、移民群体和本地年轻人之间的关系，粗暴地切成了一种带有等级味道的叙述方式，让争议霎时间爆开。这一切起源于他在公开场合被人问到一个看似寻常的问题：为什么澳洲需要大量移民？理论上，这应该是一个需要小心措辞的问题，因为移民问题具备相当的敏感性，而他却选择用一种极为直白的方式回答：澳洲人在晚年生活无法自理时，总会需要有人负责照顾他们，而这些辛苦又琐碎的护理工作，本地年轻人不会愿意做。所以必须依赖移民来填补。潜台词则是，本地年轻人应当去做薪资高、技术含量高的行业，以便获得足够收入买得起房，让生活得以向上提升。单从字面来看，他似乎试图表达一种现实主义的观点：社会需要不同类型的劳动，而移民在其中扮演关键角色。但问题并不在于是否承认社会存在劳动力缺口，而在于他把移民描绘成一种天生应该从事低层劳动的群体，从而让本来应该是平等社会契约的关系，被迫转化成我们给你机会，你给我们干脏活的逻辑。这样的言论让各方不满的原因就在于，它是一种包装极其粗糙的阶层化叙事。他把社会结构用最简单的二分方式讲述：本地人向上，移民向下。本地年轻人去做国家战略产业，移民来承担最辛苦的照护劳动。本地人应该享受经济发展成果，而移民应该成为维持体系运转的隐形齿轮。这种二分并不是因果推论，而更像是一种偏见，也是一种从结构上贬低照护劳动价值的态度。对于长期在护理行业工作的人来说，这种言论无疑是侮辱性的。护理人员需要每日面对生命的脆弱、患者的情绪变化和长期沉重的心理压力。这份工作需要巨大的耐心、稳定的情绪和对老人的同理心。将它简化为粗俗字眼，等于是把所有护理人员的努力贬低成了一件谁都不愿做的脏活，不仅不准确，更极度缺乏尊重。更尴尬的是，澳洲政府过去几年不断强调护理行业的重要性，还为此设立了专项劳工协议，简化海外护理人力获得签证与永居的路径，希望弥补行业长期存在的缺口。政策层面不断强调此行业具备高度社会价值，需要更多专业人才，但南澳的州长却以一句几乎类似玩笑的论调，抵消了多年来对行业形象改善的努力。这种反差可能会让护理行业从业者感到寒心。即便不讨论伦理，仅从政策角度来看，州长的言论也存在许多逻辑上的漏洞。劳动力缺口并不是一个只能靠外包给移民来解决的问题。一个健全的社会应该通过提高薪资和改善劳动条件的方式，吸引更多本地人加入。照护行业之所以人手不足，根源从来不是本地人不愿意做，而是行业本身的薪酬和压力程度不匹配，社会认同度长期偏低。只要这些结构性问题不解决，无论有多少移民加入，行业都会持续保持高流动率的状态。移民也并不是为了从事别人不愿做的事情而来到澳洲，现实中，许多移民有高学历、有专业技能和工作背景，只是由于移民过程的转换成本，或是本地资格认证的时间与难度，才选择从事更容易进入的行业。把这些因素全部忽略，将移民简单定义为澳洲承担脏活累活的人，是一种对现实的片面理解，也是一种对人群的结构化偏见。然而，这番言论最具杀伤力的层面，
并不只是对移民群体的伤害，而是它让澳洲社会内部的焦虑全面浮出水面。澳洲的房价泡沫严重，工资增长追不上通胀，医疗系统与基础设施压力不断加大，人口老龄化导致政府财政负担沉重。在这样的背景下，如果政治人物不能用谨慎的方式引导讨论，而是用粗俗标签化的叙述方式来解释政策，那么普通人之间的误解与敌意只会进一步扩大。这也是为什么他一句话能同时激怒左右派的原因。对于偏向右派的选民来说，他们认为州长根本没有理解公众对高移民规模的担忧。许多人觉得基础设施已经不堪负荷，租金不断上涨，而州长不仅没有承认这些问题，还以一种几乎轻描淡写的方式告诉大家，我们需要移民做这些别人不愿意做的事。这种话在本就对移民数量感到焦虑的澳洲人听来，只会进一步激化他们的情绪。从左派的角度来看，他们看到的则是对移民群体的公开物化。澳洲社会一直强调多元文化与平等价值，每个人无论来自哪里，都应该享有同等尊严。但如今却由一位州长亲口提出这样近乎歧视性的言论，等于是打破了平等叙事的底线。左派的愤怒来自价值观层面，他们认为社会不应该以这种方式决定谁配得到尊重，谁应该承担辛苦的工作。争议之所以这么大，也是因为这并不是单纯的一次口误，它更像是一种心态的外泄，是一种在某些政治人物心中潜藏已久的阶层化观念。他也许没有恶意，只是说出了真正的想法，但他所使用的语言背后却带着一种结构性的偏见。本地人和移民在社会分工中不被视为平等的个体，而是在一种隐形的等级链条中被安排好角色。有人负责创新，负责发展，负责建设未来，而另一些人则负责维持基础运转，负责照顾老人，负责承担别人不愿承受的生活成本。这种视角如果不被及时纠正，将会深刻影响移民政策的方向，也会影响澳洲社会未来几十年的文化走向。因为移民不是工具，而是未来的公民。一个国家如果希望留住移民、吸引人才，就必须向他们展示尊重，而不是告诉他们，你来这里是为了做这些我们不想做的事。从更大的角度来看，这次争议还暴露出一个长期被忽略的问题，那就是澳洲社会对照护工作本身的态度。无论是护理老人还是照料弱势群体，这些工作往往都被视为理所当然，却又在薪资待遇上被压得极低。按照社会习惯，把照护视为家庭内部的责任，而真正进入专业体系的人则常常得不到完全的尊重。州长的言论把这种现象放大了，让照护劳动看起来像是最底层的工作，而不是支持社会运作的重要支柱。更现实的情况是，澳洲老龄化速度正在加快，护理行业人手不足的问题未来只会更加严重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政策制定者应该做的是鼓励更多人投入这一行业，提高薪资，改善工作环境，扩大培训，并对照护劳动给予应有的社会尊重，而不是简单把这一责任推给移民。这不仅无法解决问题，还会在社会内部制造新的矛盾。而移民本身的多样性，也意味着不能将他们的贡献简化为单一类别。移民对澳洲的贡献远远超越了这类刻板印象，他们创办企业，支持经济，从事高技能工作。将他们的角色定义为给老人洗澡喂饭的人，不仅是不尊重，更是对社会现实的扭曲。一个国家以狭隘方式定义移民，会严重影响其国际形象与吸引力。争议表面上是围绕州长的言论展开，但深层次的讨论其实已经超越了他说了什么这种简单的问题，而指向了一个更大的社会命题：澳洲究竟要走向一个什么样的未来？是继续以低估照护劳动的方式来维持老龄化社会的运行？是让移民成为解决问题的工具，还是让移民成为参与建设未来的伙伴？如果把移民当成工具，一旦经济状况改变，政策方向调整，移民就会立刻在叙事中失去位置。如果把移民当成未来的公民，当成社区成员，当成未来的一部分，
社会或许还能保持凝聚力和稳定的发展基础。州长的言论之所以引发这么强烈的反弹，是因为许多人意识到，如果连政治人物都开始用这种粗暴方式描述移民，那么未来的社会氛围将会变得更加排斥多疑与敌对。劳动不分贵贱，社会结构性矛盾也不能靠情绪化叙事去掩盖。未来的澳洲需要找到一种真正可持续、可被接受、能照顾各方权益的方式来讨论移民议题，而不是像现在这样用一句粗俗的类比去试图解释所有问题。这场争议会不会继续发酵并不重要，它只是让许多被忽略的问题被迫浮上水面。接下来社会如何选择，如何在经济压力、人口变化与多元文化之间取得平衡，将会决定未来澳洲几十年的走向。一个国家是否尊重劳动，是否尊重底层行业，是否尊重来自不同文化背景的人，往往不是从重大政策能体现，而是从语言、叙事以及公共人物的态度中体现。而今天这场争议，也许正是提醒所有人，想要建立一个真正公平的社会，需要从尊重每一句话开始。感谢你看到这里，如果你有任何的观点或者故事想要分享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们，记得点赞订阅，并且打开小铃铛哦。